月23号星期五，欢迎收看新闻抢先报。你好，我是家珍。国内新冠疫情严峻，今天单日新增2847宗确诊病例，其中雪兰莪州暴增至700多宗病例。事实上，雪州在过去的22天新增病例已经接近了1万宗，超过大半地区已经变成了疫情红区。踏入4月份，雪州单日新增病例介于200至700宗，截至23号，累计的新增病例已经达到了10414宗。雪州9个县的56副县以及吉隆坡的29个区，目前已经是疫情红区。另外，国内今天新增了2847宗确诊病例，显示疫情升温，而且再有8人因为新冠肺炎死亡，累计死亡人数攀升至1415人。国内疫情最近有回升的迹象，国防部高级政务部长拿督斯里伊斯麦沙比里指出，这个现象有几个主要原因，其中一个就是跨州，因此国家安全理事会今日决议维持禁止跨州的措施，以防止出现更多病例。他形容我国目前处于第3波疫情的第2阶段，警方将加强执法，避免有人违反标准作业程序，包括在没有批准下跨州。Boleh saya sebutkan keputusan kerajaan itu tidak disukai oleh rakyat. Saya bukan sesuatu yang disukai, tetapi sebenarnya tidak disukai oleh rakyat. Tetapi kita harus dan perlu melakukan tindakan seperti ini untuk menyekat penularan COVID-19。 此外，他也指出，与开斋节相关的标准作业程序还在讨论中，预料下个星期才会宣布。至于学校最近频频爆发确诊病例，伊斯麦沙比里说，教育部会与卫生部讨论后，决定是否关闭学校。即将荣休的警察总长丹斯里阿杜哈密透露，自己曾经经历过警察欺负他家人以及村民的不好经历，因此立志加入警队，以纠正这一切，确保自己公正执行任务。来看本报的独家报道。阿杜哈密坦言，部分警察的不当行为造成人民对警队产生了负面印象，进一步淹没其他警察的好人好事或警队的卓越成就。Penting untuk nak perbetulkan dia punya mindset dia, dia punya niat dalam hati dia. Saya ada pengalaman tidak baik, polis buli keluarga saya, polis buli orang kampung. Sekarang saya masuk, saya jadi polis, saya nak pastikan bahawa saya akan berlaku adil. Tapi lama-lama dia pun tak adil juga, dia sendiri pun. So saya nak stop ini budaya ni. Budaya bahawa duit ni senang dapat. So macam mana cara nak stop? Tangkap, jeep tangkap, ataupun CID sendiri tangkap, charge agama. Polis tangkap polis. Sekarang sudah banyak sekarang。他说，他必须重建警队的威信，让人民可以在一支具有威望的警队里受惠。他也透露，自己明白社会充斥着对警察不满的情绪，是源自过去发生太多一些警察执行警务不当或舞弊所致，让人民感到心痛及生气，但基于害怕遭到对付而选择不敢批评。他了解，如果有人有组织性的去操弄这股不满情绪，将会升级为反警察情绪，也许对未来的警务工作带来挑战。另一方面，阿杜哈密也表示，对于国内贩毒集团或私会档案不加以监管感到担忧。这些私会党的财富势力可以用来买凶杀人，同样的，贩毒集团毒品实验室甚至也可以用来制造爆炸物。他指出，贩毒集团的罪案其实也可以延伸出毒品恐怖主义，祸害国家的安全。华裔商人毒打2名斋戒月禁食保镖案中的43岁被告曾子阳，缴付了4万令吉保释金后，随即再被五级阿曼反洗黑钱和反恐融资专案小组逮捕。曾子阳早前在龙市法庭面对4项蓄意伤人指控时，皆表示不认罪，获准以4万令吉保释外出。4项控状指出，被告于本月13号故意致伤2名保镖，因此抵触刑事法典第323条文蓄意伤人，一旦罪成，可被判监禁1年或罚款2000令吉或两者兼施。此案主嫌因为不满2名保镖在斋戒月禁食，当众对保镖动粗，还
还将2人带回住家毒打，最后更掏出一把手枪指向其中1人，恐吓要射杀对方。槟城方面，男子致伤送餐员案中的31岁被告穆哈默阿斯兰哈辛，今天被控上庭时否认有罪，获准以4000令吉和1名担保人保释。控状指他于本月20号在某公寓以锤子致伤男子郭荣达的头部，抵触刑事法典第324条文持武器伤人。案发后，警方于21号晚上到被告的住家抓人，并起获铁锤凶器查办。吉隆坡5级华联花园公寓顶楼昨天晚上发生大火，猛烈的火势把外墙烧到脱落，从顶楼直坠地面，场面触目惊心，所幸没有造成人命伤亡。从视频可见，公寓顶楼被大火吞噬，火光冲天，期间更不时有瓦砾掉落。根据了解，被烧毁的是2间毗邻单位，其中1间完全被大火吞噬，另外1间单位则是超过一半被烧毁。该单位是由某航空公司的职员所租住，其中2人在逃生时双腿和手臂被灼伤，目前被送往医院接受治疗。消整员今天派员重回现场鉴定起火原因，不过吉隆坡消整局的发言人受询时，以火患噪音还在调查中，拒绝透露更多的详情。另一边厢，吉打双溪大年巴雅纳虎人民祖屋昨天下午也发生火灾，失火单位烧毁程度达90%，因为火势猛烈，快速蔓延，隔壁的单位也遭殃，烧毁5%，事故中没有人伤亡。事发时，双溪大年义务消防队派出了1辆水槽车到现场，但是没有派出早前购买的云梯消防车到场支援，影响了灭火工作，引起民众的议论及疑问。该队理事会主席梁明达解释，因为云梯消防车感应器失灵，送往维修，因此没有派出云梯消防车支援。高级公寓的守卫森严，就连警方上门取缔非法活动，都被保安员拒于门外。周旋了将近4个小时后，警方才成功获准入内。舒邦在野警区主任卡利助理总监指出，网络赌博集团租下守卫森严的高级公寓充当大本营。警方接获情报到场后，和保安人员协调4个小时后，才获准入内展开取缔行动。一共逮捕了10名年龄介于18至33岁的本地男女。初步调查，2间赌博中心的幕后老板都是同一个人，活跃了8个月，每月共可收取25万令吉。警方目前援引1953年住家公开聚赌法令展开调查，并追击该单位屋主的身份。换个焦点，目前被警方通缉的云尊集团创办人廖顺喜被指神通广大，买通警区，甚至警察总部内的警员都是他的人，让他经营的偏门生意越做越大。马来报章引述消息透露，相信许多景区的警员和廖顺喜都有密切关系，甚至被收买，特别是隶属巴生谷一带的景区，以致廖顺喜过去7年进行的不法活动都相安无事。柔佛总警长拿督阿育甘早前指出，廖顺喜以现美女和豪华房车收买执法者，包括黑警外，也采用2种方式现出现金，其中一种是一次性付给，另外一种是按月付款。本月9号，柔佛警方提控以云尊集团创办人廖顺喜为首的尼基集团16人，当中包括廖顺喜本人和他的中国籍女伴，也在缺庭下面控，而廖顺喜目前还在潜逃中。来关心国际疫情，全球新冠肺炎疫情依然严峻。印度星期5的单日新增确诊病例超过了33万宗，累计确诊超过1626万宗，再一次刷新了世界纪录。过去24小时内，印度新增确诊病例33万2730宗，再次刷新疫情爆发以来单日新增确诊病例最高纪录。过去一天，印度的新增死亡病例为2263宗，同样再次刷新最高单日新增死亡病例数。根据印度卫生部最新数据，截至星期5，印度累计确诊病例达1626万3695宗，其中死亡病例为18万6920宗。
由于全球对新冠疫苗需求殷切，因此有不法之徒趁机制造假疫苗牟利。美国辉瑞公司表示，已经确认在墨西哥及波兰发现假的辉瑞疫苗。辉瑞表示，在墨西哥查获的疫苗品上都是仿冒标签，以每剂$1000，也就是大约4110令吉的高价，给80人接种假疫苗。至于在波兰发现的，只是属于抗皱治疗药物。镜头转到尼泊尔，一位叫内斯的挪威登山客自称，在攀登珠穆朗玛峰时被验出确诊新冠肺炎，随后立即搭直升机下山，目前仍在医院接受治疗。内斯接受媒体采访时披露，自己是在攀登珠穆朗玛峰的路途上被撤离，一度搞不清楚是高山症还是感染新冠肺炎，直到22号才确诊，而且同行的另一名登山客检测后也是阳性。英国伦敦方面，英国连续多天的病故人数都保持在2位数，许多人都期待生活恢复正常。但是英国政府专家表示，由于许多成年人都还没有接种疫苗，加上封城措施逐步解禁，出游人口增加，英国今年的夏天恐怕会迎来一次的夏日疫情潮。他也表示，英国目前还是相当脆弱，政府预定的解禁时间表或许需要再调整。目前，英国有超过1070万人完成了2剂疫苗接种，代表大约有1/5的人口完全免疫。镜头切换到日本，日本东京奥运会开幕倒计时3个月，但由于新冠疫情扩大和出现变异病株，日本政府计划向东京、京都、大阪和兵库4个都府县第3次发布紧急状态，让奥运会的筹办再一次蒙上一层阴影。目前，东京奥运会已经放弃接纳海外观众，日本政府和相关单位将探讨观众人数的上限。我们是神奇双星，我们神奇双星创造了大马长达20集的直播歌舞剧，叫《穿越时空》。来看我们的直播呢，可以赢取很多的礼物。在这之前呢，我们也送出了价值超过几万块的礼物给我们的粉丝和歌迷们。要继续 like follow 我们神奇双星主页，在留言处打上神奇双星，我们就会送出价值10块钱的礼券和一份神秘的礼物。还有5月1号晚上6点钟，在维什玛 Bentley 会有我们的首场的迷你演唱会。我们神奇双星祝中国报75周年快乐，恭喜恭喜！槟城又在发现成群的海豚。继前年开始发现海豚出现在槟城海域后，生态与气候网络非政府组织的面子书专页昨天就上载了冰岛南部海域出现成群海豚的视频。有关贴文指，最近发现一群海豚在葫芦岛和湖玉岛之间的海域畅游。从视频可见，至少有6只海豚的出现。新闻的最后，让我们透过镜头和可爱的海豚见面。我是家珍，感谢您的收看，再会。